Helen Yee here at Team Alpha Male, being joined by the one and only Miss Yan Xiaonan. 好久没有见你，最近好吗？ 我最近很好，我一直在训练，一直在备战比赛。 下个礼拜我知道你准备 跟 Jessica Andrade 有很大的比赛，所以你觉得他的优点和缺点是什么？我觉得他的优点是他会他的打击力度很多，而且有连续的打击。他的缺点就是没有我的身高臂展长嘛。所以你觉得你可以用几个回合打败他？ 我肯定当然是希望就是第一回合，但是我相信也许比赛会三个回合吧。我知道上一次去年你打败 Mackenzie Dern，如果下个礼拜你打败 Jessica Andrade，你希望你下一个对手是谁？如果下一场比赛我也照样拿下了的话，我肯定希望我可以去挑战冠军，我也相信我有这个实力去挑战冠军。你今年的目标是什么？ 我现在的目标是打好这场比赛，完了再去挑战冠军。And 下个礼拜 Henry Cejudo 他准备和 Aljamain Sterling 比赛，你觉得谁会赢？塞胡多和斯大林，我觉得，我想想啊，因为我没想过这问题，我想想。Take your time。我觉得斯大林。 Stern. Yeah. And 你有什么话要跟你全部的粉丝说吗？ 希望大家支持我，希望大家给我力量，我会越战越勇。祝你好运。谢谢，谢谢大家。 中文很好。Really? 全都能听懂。